要避免啊，这个会比较离谱一点。对，这一棒右半边方向死里逃生，结果新内真打，绕过一垒之后的新内继续上二垒。哇，这个球敌方的欧哲宏掌握的相当好，哦，打出去打得非常的扎实了。这是康宁大学这场比赛的第一支安打。哦，这个球被他给掌握住。接下来打击的第二棒背号七号许志毅。哦，来看一下这个球，完全被他给掌握住。没错，没错，三振换成一支二垒安打。对对对，这相差很大。